用收看今日福起来，我系池泽伟，大家好。按当年啊，有当多音乐嘅创作人，特别係後生嘅創作人出現吼。今日來了特別來賓嘅兩年，我睇到佢當多嘅作品，還有啲大細比賽得到當好嘅成績。上擺我啲嘅紐約大擂台看到佢種兩個妹嘅唱歌嘅，我當感動。今日終於搶到佢來節目裏邊度，好好來講佢嘅創作，講佢嘅眼神，講佢好聽歌曲嘅故事，分享劉慧卿老師。大家好，我係劉慧卿，做動音。就很簡單。我去到哪裡都會跟人家講我是主動人。主動吼。主動，你講開了吼。因為啊，我講時間做得吼，做得通吼。做得。天白人權看到我，用乜嘢？動人刀，講海風，動人刀。分享而來吼，老師因為佢學嘅呀吼，感謝你抽空來到這邊，吼，你要在哪邊啊？主動人，你要在哪邊？主動人，他現在是待台中，你再講過裡面做這個沒關係，就像來聊天一樣。東海大學附近，龍井。好，謝謝你那個閃光。係放起嚟，因為講到一開始啊，因為上班我看到啲節目兩個妹唱歌嘅吼，係當感動，我想講哇，好有氣質的女生，明明就是姐姐，為什麼會這樣唱歌？對。什麼時候開始創作？今年應該是第4年，第4年。哦，第4年了。來，龍太下講一下最必須客家嘅歌謠創作，最好嘅成績係乜嘢？新北市童謠創作的首獎，是不是？我就覺得太棒了，尤其是你自己的身份也有關係，你本身係老師嘛，所以都搞客家歌謠啦，客家語，客家話。有教合唱團，對，教合唱團。哇，那你本身是學什麼的？我從小是學古典音樂，但是後來念科班。後來我念工業工程管理，太特別的人生了吧？哦，跟你講，那個幾眼開始講要寫這個客家歌呢？你一開始應該有是創作華語啊，或者是別的創作，還是從來沒有創作？我從來沒有創作，真的假的？在做教學的工作。哦，然後是到後來，因為接觸以後搞客家歌謠。那一次很有趣，就是因為帶小朋友參加比賽，那些歌曲必須要授權嘛。對。結果該主辦單位本改購我的指定群愛起都沒有這麼活潑啦。我覺得老師講話還蠻客氣的啊，應該是說可能比較不適合小朋友。對啦。對不對？對。然後呢？所以我就因為應該特別他們一開始聽客家音樂其實是聽那個陳永濤的，好多年前，10公年前，所以我向阿喜都推薦開始起都，那個歌很好玩啊，我就想說給小朋友唱唱看，對，結果一唱之下就想說，不然就用這個歌去比賽，結果，但是沒有授權啊，所以我必須要就不能唱，對，就不能唱，你就必須要去拜訪老師，對，我的歌很多可以唱，希望下次我可以授權，所以那時候我就自己去找阿濤哥，然後請他幫我寫授權，然後跟他聊了一下，就他回答我說，你就自己寫啊。你就自己寫啊，你就開竅了，對不對？我就覺得沒有啊，他那時候跟我說，你就自己寫就不會有授權的問題啊。對，但是你有想那麼多嗎？好像是，好像也是這樣。對，我是覺得說，那就真的好像不會有授權的問題嘛，我就自己寫好了。更很記得你寫第一首歌曲係哪？就是媽媽讓我愛窮下床。哎呀，媽媽讓我愛窮下床。那我話不多說，我們就趕快來回顧一下當初我第一次看到慧卿老師唱歌的精彩畫面，搶看。其實這藝潮愛重新歌，無馬嘅為圖書思考重新歌，先生教愛從，長夜來思啊戀，偏偏愛潮愛從桃花開，春夏秋冬南偏北偏愛用過了10多年，一條來來都變長地紅蟲是愛散散。等他。
对头数4号冲3个，心上高爱冲，将夜来4啊连，偏偏啊就爱冲高加痛。冲啊冲啊天边啊又过了树，冲天啦啦冲将你好冲3个，冲来啦将你啊冲3个，冲来冲呀冲到，冲到冲3个。你他这个款计量是冲，用这个麦克风冲的敢唔敢用白？其實我啱未冇上眼到講要英語走得到聲音那種重構了，對啊，只是覺得好像順着走就好像就對了，對對，而且感覺對了。現在再回來看，好像它是一個很好的記錄跟很好一個情感，對不對？然後我覺得也可能會變成你在創作上面累積的一些能量，會，對不對？因為其實一開始寫歌的時候，我沒有想到說他們會跟我一起唱。一開始的創作其實還是我自己寫，然後自己跟他唱。然後我是一直到有一天，我就突然發現，哎，為什麼他們都會哼我的歌？因為你一直在唱。對，因為我一直在唱，所以他無形之中他就學會了。後來我才想說，那不然就把曲式稍微調整一下。所以他就可以就可以一起唱。對，所以我覺得這就是語言很重要。更奧妙的地方，你要有那個環境。對，你看小朋友他是自然而然。對，因為佢地北度劉文妹他講嘢那些。對呀。佢鼓手講以後，佢有一天當腳，唱喎，好。是算快。一天當腳啊，所以這那天是誰講評啊？那天好像就是你。我有說了什麼嗎？我只記得你說聽起來的感覺是溫暖。我想這也是你要傳遞給我們的。我覺得這個很重要的詞，就是因為我第一次聽到這個歌，然後再後來再去聽你其他作品，它就是溫暖，對不對？就是，其實我覺得我本身沒什麼很高超的技巧在歌唱方面，就是用我自己原來的聲音去傳達那個旋律。因為是原始，所以顯得它更珍貴。你創作靈感都哪裡來？最影響我最多的是我的阿媽。阿媽哦，阿媽是哪一個？阿媽是姚平腔。姚平腔，所以你現在也很會很多腔，你果然是老師。你有認證？我想起來了，你有去考認證嗎？我有考認證。姚平腔哦，那你姚平不過我姚平沒考，因為我後來發現很奇怪，為什麼我們家稱謂都是講姚平腔？對，就是我們家的稱謂。然後我有問過我阿公，他就跟我說，有可能我們以前是姚平客。哦，然後再到竹東去的，再到竹東，對，所以阿媽就是阿婆，就是我們講的阿婆。那你愛帶龍潭嘛？那個阿媽，那個阿媽，所以是有一點點關係的，對不對？哦，阿媽對你來說影響我很多，因為我從小就是阿媽帶的小孩，跟我一樣，我們是隔代教養的小孩。我也是，我是，就是那種我自己覺得是假性隔代教養，爸爸媽媽都在，但是他們非常忙碌，所以都是我是阿公跟阿媽帶的。我也是哎，然後還有姑姑，對，幫忙帶，就是一起，對不對？那我們太像了，所以阿媽對你的影響很大，非常大，非常大。對啊，包括他就教我很多事情，一直到我後來結婚，他也告訴我要怎麼當媽媽，怎麼當人家的太太。我覺得客家婦女最感人的地方，那就是一種傳承。對，我之後客家人最本人感動的地方，出去客家心球、客家細阿妹一聽都會本人哦 no。就是人家會很稱讚的，因為生很三從四的，三從四德，對不對？對，三從四德。所以阿媽對你來講，她有一個很重要的位置在你心裡。非常，因為她只有在家裡，只有她會跟我講客家話。哦。然後到我其實很早就離開家，我國中畢業我就離開家到外地讀書，然後一路上這中間我記得到我結婚，我只有回竹東待2年的時間，所以馬上就又走了。是。結果再回去的時候，我希望可以在竹東再待久一點的時候，阿媽其實很多我想要再問她的問題的時候，她已經失智，所以她很多事情都忘了。對。所以我就想說，我也不能做什麼，
我就靠写这个客家歌曲想念他，然后把很多就是他跟我讲过的话，就从歌词里面传达，然后把它重新念转来，念转来一直记得，那个位置有在心里，对对，不会消失。等一下阿媽龍飛乾有乜嘅感動人嘅故事，我照佢哦，等下再來。盡淚湧。歡迎飛乾。是嗎？兩首歌曲人都挖到，就是以為的意思。挖到。兩首歌曲聽下嘛該？因為到我開始創作營業後，我阿媽是離開我，然後開始試着想起很多她就是跟我講過的話，或者是跟我講過的故事，然後後來我就發現，哎，我怎麼都想不起來了，所以那時候我就一直在想，那我要怎麼辦？我要怎麼去找阿媽的故事？所以就開始問爸爸，問姑姑。後來我就問到我的大姑姑，她在美國，然後我就發現我跟她好像哦，都10幾歲，我們就離開阿媽，是，就開始從姑姑那裡挖很多阿媽的故事，譬如說，後來這一首挖豆就是因為姑姑跟我講的那個故事，阿媽以前嫁到大山北，是，人家都說有女兒不可以往大山北嫁。送嫁都嘴，下嫁都背，所以阿媽嫁到大山北之後是大家族。她除了要照顧她自己的5個孩子，還要照顧阿公的弟弟。有一次阿媽要去摘西洋掛筍，但西洋掛筍在就是很邊山邊嘛，對，山邊。結果去摘西洋掛筍就不小心摔，對。然後姑姑唔定有改善，因為是有很嚴重哎。那時候姑姑幾歲？3、4歲。3、4歲，哇，很小。懂誰？可他印象非常深刻那件事情，因為佢體白看到，哇，他的媽媽流這麼多血，然後他不曉得怎麼辦，所以他就趕快回去找大人來幫忙。然後因為在山上就沒有辦法有一些好的醫療資源，所以就只好往山下送。是。山下送，那時候就可想而知，那個那麼嚴重，就必須要好多時間，他才可以再回家。所以姑姑那時候就天天當天去該條那個路上，
等阿妈转来。结果姑姑她其实中文已经很破了，因为她在美国很久，但是她真的讲，她说她真的觉得一天好久，一天好像1年，她就天天在路旁边等，然后我就想到说，奶奶离开我，阿妈离开我，我也要等。对，但是这些都是我自己以为，所以我就写了这首歌，叫做《巴豆》。哦，所以一开始那个是阿妈讲的话，对不对？对，阿妈讲的话，教你唱的嘛。阿妈教我唱的歌，对，那个是什么意思啊？那是一首很可爱的日本童谣，在讲小白鸽。哦，对，你可以清唱吗？前面刚刚那个。宝宝宝，哈豆宝宝，妈咪嘎好西嘎走来呀路走，这就是以前小时候阿妈帮我洗澡啊，陪着你去散步的时候啊，睡觉的时候，她都会唱这首给我听。所以在你心里，你也一直觉得其实阿妈没有离开过你，对不对？人生是很奇妙的，就像我自己也一样，就是你一定必须要有一个跟阿妈的一些连结，对，你才会觉得说哇，我没有忘记她。即使阿妈到后面的譬如说她可能老人失智了，对，她忘记你了，但是你没有办法忘记她。是啊，对不对？所以阿妈对你来讲，在创作上面是很重要的，非常非常重要，因为好多好多我心里会再想起来让自己很感动的话，都是从阿妈那里来的。是哈，对，我觉得阿妈应该也有听到你说的话跟你唱的歌，我觉得她一定会很高兴。我觉得她一定会很高兴，她会觉得说哇，我真的没有白疼你。对呀，因为她其实也爱唱歌。对呀，爱唱歌。对，如果现在有个机会可以跟阿妈说话，你要说什么？哦，我其实每次在唱完《巴豆》之后，我心里都会问阿妈说：“阿妈，你有来唱吗？”对，然后感受到然后你一直把它放在心里，对不对？是啊。我讲到阿妈爱唱歌这件事，阿妈应该有教过你唱山歌，对不对？阿妈其实不太唱山歌，我唱山歌是在学校学的哦，因为我是竹东人嘛，那竹东山歌很厉害，山歌很盛行的一个地方。那以前我们念小学的时候，就是必须要学唱山歌这件事。对，所以我其实山歌是在学校学。不过我小时候其实不爱山歌。我想我们都一样。对呀，因为小时候都要听刘德华，要听王杰那个年代，所以我小时候其实不爱山歌的。是哦，那阿妈以前也没有唱山歌给你听？没有，不过阿妈很奇妙，她非常喜欢看各式各样的唱歌比赛的节目。他那时候其实有看到《闹夜大擂台》，真的假的？真的。所以我觉得我去参加《闹夜大擂台》有很大的原因是因为阿妈。我相信你也在圆你自己心中的一小小的遗憾，就是阿妈可能要曾经看过这个，我去，然后或是阿妈曾经走过的地方，我再走一次，对，或是阿妈曾经经历过的，不管是什么，我觉得你再去经历一次，都感觉阿妈就在你身边。是包括创作，对不对？目前创作有多少的量了？现在在写第7首。哇，很期望你可以继续写下去哈。这第7首，那个第7首，可以等一下有机会听到吗？有。不过我觉得你这样子去比赛哦，你自己有没有想过你特别要去比赛的这件事情，对你来讲是什么样特殊的意义？一开始我会认为，因为我从小学古典音乐，是我从来就没有想过说我自己会写客家歌。那开始接触之后，我只发现说，客家音乐的确是一个很小众的市场，是似乎只能靠比赛让更多人听到。对，我觉得这件事情很重要，对，不能够自己而已，或是你的教学而已，对，你希望可以有更多人去投入，对不对？对。好，所以很努力，所以很努力的慧清，当大兵的飞行，等下来唱马歌曲咧，莫走开哦，等下转来唱歌给你听。
上大路，从因嘿为去做些哦，天暗半无点嗖嗖，到底就该无喊嘛该呀，无事无钱又打扮哦，伊讲强爱为心得到，你空棒长长爱等一场，默默。 欢迎飞去，你出辉最近创作最新的作品嘛？对，很多嘛该。无限七彩，无限七彩咯。那看那歌词上啊，就提讲，唔看那你大白好出门，我转无卡。阿媽一聽就無限七彩啦，而是買個三層肉啦、做飯的啦、炒煮菜啦，我本意說出來。佢特別都講到一斑馬，我細細時間阿婆講嚟做菜包，咩要斑馬，然後攞斑斑馬溫糖溫條結好食。對呀，那個斑馬就是未完成的版，是還沒有完成。對。可是它却很重要，因为有它才可以有成品。对，没错，对不对？然后我每次看那个斑马出来的时候，哇，那个感觉，所以我说音乐是跟阿妈的联系。我相信美食也是。阿妈会做菜吗？阿妈非常，阿妈非常会做板呐。我记得我以前就从竹东要回去学校的时候，同学都带钱回去啊，然后你带板呢？我带了各式各样一系列的板，然后就可以吃很久。阿妈照顾人的方式就是把我们喂饱饱的。对。也许在别人眼中，它不就是一个板吗？但是那里面包着的是阿妈的爱心。你到现在闭上眼睛在唱这首歌的时候，你就会记住阿妈的那个味道，还有阿妈身上的味道，对不对？你说这首歌也是跟你女儿的合作吗？是啊，我在唱《嘎嘎沙沙》的时候，他们其实唱的是另外一个部分是紧紧凑凑。哦，紧紧凑凑哦。对，我就把所有快的说法用客家话就通放在一起，所以就显得更快。对啊。所以刚刚慧清老师说你之前有这个童谣吗？对，童谣。这新北客家童谣创作大赛是冠军，马家狗。木水歌，木水歌，来一段吧。木水歌。风烟中，吱吱中，桃树下聊灯笼，我的阿媽唱本
这个是。你在讲跟阿妈，就是你可能阿妈唱晚安曲给你听，催眠曲给你听。没错，其实我也够啲辈都不用都动到谁，爱谁该谢谢阿妈重播爱唱。刚包括刚刚那种魔幻器在里面摸道路上，对，摸道路上那个也是，对。所以到目前为止，几乎大部分的创作都是跟阿妈的关联哦。是啊。你有没有跟女儿说这个故事？其实我女儿有。他们出生的时候中间有一小段时间是阿妈有带到他们，你很阿太，很阿太，她有带到他们，然后他们也是很喜欢班呐，所以他们也觉得，就是好像妈妈身上可以找到很多阿太的影子，所以我觉得我不用太多说，他们可能就可以了解我跟阿妈的感觉，就是那个情感的联系，对不对？也许阿妈就是我们客家人常讲嘛，阿妈周贤呢，也会守护着孙女，对不对？不过老师很棒，就是你不要看老师这样温温的哦，他其实有很多很冲的事情，譬如说你去考认证，对不对？那个认证是客语，哪一个客语？什么腔？我海陆腔跟大埔腔。海陆跟大埔，大埔是，来讲2句听听。太嘎吼，我讲太嘎吼，然后他们一样，然后他们，我觉得比较特别的是，他们西安的谢谢叫做暗字 C， 然后海陆叫西蒙尼，他们叫裸拉。裸拉哦，这很像我们那个闽南腔的裸拉哦，而且好有认证哈，还有一个就是听说你看客台的那个戏剧之后。你也去参加演员训练班哦？是啊，那也是一个特别的机缘嘛。特别的机缘。怎么说？就是在考了那个认证之后，然后我就发现，其实这个语言真的是很特别，很非常特别。对。然后我就重新把我的海陆腔捡回来学。学了之后，我就开始几家讲爱希望老海陆腔讲到重音法国话共用安后他。对，所以那时候就想说，那有机会，那试试看好了。结果就来了。是啊。然后，而且我还发现，慧清老师，你本来就是个说故事的老师，对不对？是。本来在华语的时候，对，就是专门说故事给小朋友听嘛。对。说给小朋友听，然后也教大人怎么教小孩，跟小孩说故事。对。那现在又更进阶了。用客语说故事，对，大概101年开始，我就有机会开始接触，就是用客家话说故事。后来我就发现，其实很好玩，对，很好玩，而且有些词是华语没有办法用到，而且是更生动，是更有画面，对不对？所以是不是你当老师这个职业对你创作也有很大的帮助？你光说如果是我在写词这个部分，我必须要锻炼很多，就是客家原来的不同的词汇，对不同的词汇，所以我觉得对我帮助一定是有，对呀。那接下来嘞，因为也还没有正式有发片嘛，对不对？那接下来有没有特别对你自己在客语创作上面的规划？我希望可以一直唱，到处唱。人家都问我说，对，人家都问我说，你会不会出专辑？我都告诉人家说，我应该不会出专辑，但是你却很愿意现场唱给很多人听，对，让更多人听到你的创作，对不对？那有什么机会可以特别听到你在外面的演出？我今年暑假我就花很多时间，因为我想要回竹东。从开始创作到现在，其实我不太有机会可以走动，直接转动。我觉得。那个是对我来说是一个很遗憾的事情，所以在今年暑假我就花了一点时间，然后我相信在下半年就是甚至到明年，甚至以后啦，很久，我觉得我一定可以在竹东，对。太好嘞！成立粉丝专业有成立了吗？没有，赶快成立哦！因为赶快成立粉丝专业，或者是收看我们福气来了，要跟我们福气来讲，这样子你才可以知道你任何演出的讯息，对，好吗？以梦喊他都会冲走，
喊阿豆用阿婆的故事分享给安利。好，一定要记得阿婆阿妈随时都在人身边，他们唱歌啊，好冇？有喊再过来唱歌诶，好啊，好冇？再过来用安利讲阿妈的故事，好不好？没问题，加油哦，好不好？那记得那个到竹东的时候，唐飞婷唱歌诶哈。我讲的係人生裏邊都有當多，你身邊愛真實嘅人，愛痛錫嘅人，愛要及時，不要吝嗇。好嘞，運動一下，等下轉來。